讲的话嘞都是假嘞，哎，讲到的虎爸呀手难拿，哎呀，美的的嘴巴嘞更会讲嘞，哎，汉唐的虎偶啊红过啊，哎呀，鸡嘴没有嘞呀，嘴大嘞呀，没嘴没有啊，过嘴哇。哎呀，那天喊我嘞来等你嘞，哎呀，不见阿哥啊，你来到啊。哎呀呀，跟那比嘞我跟唱嘞，哎，哥在那比呀没这亮啊。哎呀，这把的又讲嘞来跟我嘞，哎，哄得阿哥啊几为难嘞。哎呀，我不哄你嘞，哄哪个嘞？要得你是呀八点过。那天冬你呀八个章嘞，哎呀你不来哄啊跟小宝啊。哎呀，跟条这个嘞哪来破嘞？哎，专门的来哄啊拉包哥啊！哎呀，也到我的嘞真好去嘞，哎，马上打断了你的脚哎！哎呀，你们两个几鬼哦嘞，跟条老妹啊看不着。也得老妹跟我去嘞，等下割你的头壳啊！哎呀，我没有嘞，你跟我嘞，哎，特别的这个啊，跟条婆啊，哎呀，天天的来到嘞一风耍嘞，哎，专门的可以啊挑帅哥啊，这种话语呢，你乱说嘞，哪个了人帅哥？哎呀，要是真有嘞那本领嘞，为何还是单身波啊？哎呀，我跟你不是嘞乱讲你嘞，哎，实在的老妹啊是要去啊，哎呀，天天的来到嘞一风耍嘞。哎，专门客气冷冻的哎！哎呀，那个张哥嘞比再好嘞，懂你张哥啊汗都飙个。哎呀，张哥最后嘞张鸡肉嘞，哎呀，你按别人那张鸡脚啊。哎呀，过好汉事嘞，你过好嘞。哎，祖宗的炒菜呀，你会捞哎！哎呀，我的三哥嘞不比你嘞，哎，不比桂林那米山熬哎！哎呀，强到三哥嘞不比你嘞，哎呀，我的水平啊比在地啊。哎呀，年年三个为了来比赛嘞，哎呀，那把年年那刚红旗啊！哎呀，讲到的唱歌嘞，你最会嘞！哎，你唱山歌啊，我难配啊！哎呀，王峰的黑仔嘞，乌龟背嘞！哎，我敢心头啊，你敢追啊！哎呀，懂你唱歌嘞是在王嘞，哎呀，要得你是三个王啊！哎呀，今天懂你八个章嘞，我的两脚都晒干了。哎呀，我说的老妹嘞，莫乱讲嘞！哎，你今日才是三个王哎呀，南京的北京嘞，你走过嘞！哎，我给你才走跳陈庄要得你们嘞是三个王嘞，你的武功好高强哎呀，我是真正嘞上战场嘞，乱打乱杀难争真勇敢哎呀，老老实实嘞对你讲嘞。哎，唱歌不比金条娘哎呀，往前的看客嘞，办车位嘞，哎，比我泥鳅还要长讲到三个嘞不比你嘞，马怪有水不比哎呀，你
有水嘞，用尾摆嘞，马怪有水啊，用脚底啊。